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迅猛快修。今天收到客户一台 6S 啊美版的，然后它插移动联通卡无服务，然后还有一个问题呢，就是耗电快。6S 无服务的话，它是有一个通病，就是它那个射频芯片设计有问题，导致那个射频芯片容易坏，坏了之后呢，就会你插什么卡它都是无服务。然后呢，我们先看一下是不是这个问题，先把无服务的问题啊给它修好了，再看一下它耗电的问题。我们打开新制造啊，然后看一下它这个射频芯片，就是这个啊，UWTRRF 这个啊，这个射频芯片，因为它出厂就是说它这个芯片本身设计缺陷，导致这个芯片非常容易坏，坏了之后呢导致插卡无服务。然后我们刚刚拆机看了一下，它这个芯片是没有换过的，那我们就先把这个通病的这个问题先给它尝试更换一下，看无服务是不是这个芯片导致的。那我们更换了射频芯片之后，可以看到啊，信号司机信号已经出来了，满格的。然后我们打个电话试一下。好，打电话也可以了。说明它这个无服务就是射频芯片损坏导致的啊。然后它这个耗电快的话，我上午我充电我看了一下，从早上到现在只耗了10%的电，应该来说还好吧。然后就再测试一下这个耗电的问题。这个机器的话就差不多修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再见。